那他十几磅，背着水棒棒，无分黑铁亲像绿草人。人生何必痴爱上的菠萝？有时机，有时落落落。点你，烧你，可以。这个人不还手，很怂。声音这么小。我靠，他居然买弓速短剑！你这么想烧啊？他手很短，他还被我吊他。烧！我应该带点燃的。烧炸点，靠！消耗补刀一气呵成。我没带点燃，不好杀他。但是我可以压制他，他现在被我压得很惨。炮车，哎呀，这个就还是花篮好一点。算了，控一下篮啊，这个时候不搞他了。靠，一排火箭飘过。有钱啊！炸你！哎呦，我靠，这个人走位还可以，点你，点你，点你，炸你，点你，没蓝了。控蓝，控蓝，控蓝。你还不回，炸你！烧他，我就能加血。哎，我这个声音怎么这么小？是不是开错了？烧一下，走，很专注补刀。OK， 这样子声音够大了吧 ？OK， 哎呀，炮车必须要刺刀。他回家了，我也回一波。80点蓝，才给我放一个 W。来来来，再来一点，十点了，我要回家了。OK， 回家回家，1000块，2-5，又是有点大。我们第一件装备，先出他一手，这个出装有点嚣张，哎呦，但没关系，他是凯尔。我打他，他不敢还手的，还手就很容易死。2-7，第一把优势很大，看来我要躺赢。烧你，没烧到，炸你，吸口血，烧，哎呦，他走位真的。
炸你，点你，贴身。算了，他六球。王子来了，没事，我勾引一下，我的大招弹弹弹，他受不了的。点你，弹你，炸你，爆一下，终于收到黑暗收割了。这样出装我的蓝不太够用，我得回家买一个腐败药水。帮我打个蓝怎么样？这个蓝给我 OK， 我非常需要这个蓝，兄弟。哇，你不给我，给我吧，真的，我很需要它 OK。行，可以，不给我。他并不知道我是个大腿，他不知道。哦，得回家。哎，我走了，我这没蓝的火呢，这多捞啊！我买一个这个。我再买个蓝水晶，好吧 ？OK 吧？吃一口水果。弹他，就为了消耗他，没有其他意思。啊，把他耗到没血，收他黑暗收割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也杀不掉他，他有大招。吃了个果子，拿他刷黑暗收割，他跟我。不敢跟我打，那我不给你打钱你怎么办？你会不会很急？行，能忍。这个炮车你想吃吧？炸啊，点，行，让你不。刀来抓我了，抓不了，有闪，我看到了，不用给我信号，我在勾引他，我在浪费他时间。哎，走，哎，走，哎，不跟你打，哎，你能怎么样吗？盖我，哎，勾引成功了，嘿，可以。兄弟，我没大招，而且这个天使有大招的，他在勾引。我大招还差八秒，好，他没蓝了，他没蓝了，好，大招不放，烧，哎呀，红蓝 buff 没拿到，我看他天使敢不敢靠近他，靠近他就给他个烈焰风暴。他打其实不赚，但也不亏。这红蓝 buff 没吃到，我也得回家一波。走喽。好，五级 W， 嗯，我自己
偷蓝装备啊！我不指望潘森了，这潘森不给我蓝，他现在不知道我是高手。月收入3000，买什么车好有牌面？月收入3000，买什么车有牌面？嗯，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买一手自行车，然后那种品牌的，比如说那个叫什么捷安特，要么买一手永久，就很有牌面。提倡这么年轻时尚啊，自行车很有牌面，懂我意思？不买电动车，买电动车没牌面，知道吧？就要买自行车，然后穿一身运动装，很舒服，很时尚，很年轻。那这个自行车要是品牌，哎，要是品牌。他，喂，这个人走位走的还可以，想来抓我。这一波不能出去了，这一波出去我就死了，这一波被他 EQ 大招必死。为什么感觉对面打回去了？我想踢，但是这波踢不一定能杀得掉，他们只要分开站，我没有点燃不太好杀，因为我现在伤害不高，算了，求稳。我现在很怕皇子抓我，这皇子可能就在我的附近。三魂提主殿，七魂靠大边，二边阿家，哎。哎，勾引他！哎，哎，勾引他！哎，他有！哎，上路！哦，我上路！哦，哟，他还是走了。他知道我没闪，他想盖我，但我这个位置他不敢盖，他盖我他就炸了，他队友被他害死。不给我蓝我很烦，他又把我蓝拿了。来来来，我救你了，往我这跑，往这跑，可以能救到，我到了。好，没勾到，撤，先撤，小心。哎呀，没定住，好烦。这个我这个英雄的技能啊，就是这点不好，太不稳定了。这 Q 技能太慢。可以，你过来是几个意思啊？你是几个意思啊？你不给我蓝还摸我炮车，你这个人。哎，他掉线了。哎，他掉线了。怎么又玩火呢？啥意思啊？我火男玩的次数很多吗？不就昨天玩了一把好像。好，来落地 W。 哎呀，烧不到，技能太慢。回家喽！
不是我抢了他的位置，没有，我就是中路啊。而是在这个潘森的眼里面啊，在这位玩家的眼里面，他认为呢他打得很好，他认为蓝 buff 在这个时候的作用他拿会更大，这是他的理解啊。感谢肥老板的超火，谢谢大气超火轰炸，非常感谢，今天终于吃到超火了，感觉棒棒哒，再次感谢飞老板。一点走位走不了，接个大 W 抱一下很舒服，你三任你三，哎，我就是把你黑暗打出来就够了。他火男啊，他的皇子抓不到我，在这里感谢减肥的超火，谢谢肥兄。炉灯了呀，打钱，我在前期只打钱不杀人。火男在前期但凡是想要游走想要杀人的火男都是麻瓜，你相信我啊。火男在前期你只要不皮，中期团战就是爸爸。还有一个饮料，又烧到一个黑暗收割，舒服。我在前期最大的乐趣就是补刀，然后摸这个被动，黑暗收割。说我是踩笔的，都是麻瓜啊！不管别人怎么说。我认为他说我是彩笔他就是麻瓜啊，我就这么认为的。你说任你说，秀马有人杀，哎，这把我自己打，你再不给我，我看你好不好意思，我看你好不好意思啊，啊，不好意思了吧。说我这火男要等级有等级，要装备有装备，你还不给我男，对吧？说不过去的。来，搞一个黑暗收割。这个人思路很清晰，就是刷钱，不跟我换血。皇子来了，在我左侧。管他，我团战无敌，永远记住团战无敌。啊，都烧你，舒服。来打，不用怕，我在，我在。好，跟他干，跟他干，上上上上上，弹弹弹弹弹，别动。很好，六百块。哟，你是真皮沙发，真的是当我布兰德没脾气。他还要回头掏我一下。把我眼排完了，我两个真眼排了。不过没事，我也出山了啊，不重要了。走喽，2800块，小3000块，太肥了这波。两个人头都很值钱，浪费大招。你说的没错，是浪费大招，都无所谓啊，对吧？大招要的也没什么用。别动，冰杖，点他红 buff， 点他定住他，给个 W。别动，点他 E， 点他给个，点他，再点再烧再 Q， 你走位走不了，哎，无限缓速，
再弱都不行。不用怕，我在身后，我烈焰风暴只要一出手全部都带走。为什么要点投降呢？投降不应该是他们吗？你是不是你是不是上你上啊？这闪已经没用了，650块。哇，我这个伤害，哇，他懵了，他懵了，他在想，哎，我怎么死了？这什么鬼？根本都没打我，我怎么死了？这就是我 AOE 英雄联盟 AOE 最高英雄，没有之一，不接受任何反驳。嘣！把我把他爆死，他在周围就把他弹死了。我得回家出一个面具。我来了，大招还没好，大招马上好。好，耶！别动，大招没好，稍等一下，别，你盖我可以，给我个治疗什么的，有没有？行，这个皇子跟我鱼死网破，搞得不错。大面具不够，杀人术，他们这个阵容可以出啊，没刺客，只有一个皇子，不怕。蓝 buff 大龙，也不看看对面来了几次，他们在讨论我们的 ADC 被 gank 了，所以呢他认为对方打野比我方打野要厉害，对方打野抓了他很多次，但是呢我们打野并没有帮助他太多次啊。这个是初学者的一个普遍认识，就比如说你在对线，然后呢对方打野把你抓死了，骚扰你很多次啊，其实这个你就这么甩技能吗？有要烧可以，你们等你们靠近我就放大招，这个位置不太好打，这个位置好，大招甩不到，没闪现，我放大招一定很有讲究，我放大招一定很有讲究，大弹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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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弹，嘣，全部炸掉，全部炸掉，哇，这个烈焰风暴完美。等了好久，终于等到这一刻，三个人站在一起，太完美了，太痛了，弹懵了，三杀。下午容易犯困，你想干嘛 ？EQ 走位，走位，再走位，就靠一手走位。没事，有闪现，没大招，稍等一下，我先跑。我靠，对面这个有点猛啊！哇，硬盯着我。好气啊，根本就不给我走，这好气啊，
我有踢，大招刚没好，好的话他们这样追我会很惨的。我马上到，我马上到，好像有点来不及。哎呀，哎呀，对面这个还是可以的啊，我发现。不要精神，他们这个阵容我其实不需要精神的，真不需要。只是我刚才的位置比较差，加上他皇子愣头小青年，你 boss， 哎，你愣头，让你愣头带走了吧，解决个龙 buff。就搞他女坦，没有人能扛得住我的输出的。只要我不被包围住，我就无敌，输出绝对够。现在我队友知道我的威力了，他们开始不知道，连蓝 buff 都不给我，看不起我的输出。上，只要有人顶在前面就行，我在后面贼。烈焰风暴300+105弹五次，然后无情的触发我的被动100%掉血，再加持续燃烧，太恐怖了。这爆而且还是 AOE 的，打呀打呀，我靠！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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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着急，我先给个大招，等他们在一块的时候，啊，就弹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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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没弹到一个那个，哎呦，我靠，这波没弹好，这波没弹好，你看他还没回去，他被我一直燃烧，烧得回不去，很好。嘿嘿，搞了个暗黑收割19层 ，OK。刚才没把被动弹出来，我靠，差一层，他们每个英雄身上都差一层，我这弹出来就完蛋了，他们全体炸裂。恕我直言，我们的卡莎，你看主动给我蓝 buff 了吧？啊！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。我吃大蛤蟆，他都没话说。你看，把蛤蟆给我。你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正好啊，来个药水啊。嗯，好像多了。这就知道什么叫大腿了。蛤蟆都给我，还蓝 buff。你想要什么全部给你，烫死他！哇，一个 W 就是黑暗收割，好痛啊，这他们打不了的呀，他们赢不了的。你知道我现在伤害有多恐怖吗？可能你感受不到，你敢上吗？弹，没甩出来。哦，他皇子肯定要硬盖我，你知道吧，不用想的，他皇子就在等我。来上，他们天使不在，没大招的，我能把他们弹死，全部弹死。等我闪现好，好吧，不然他两个人直接打我。力石，烧到就炸裂，我告诉你。弹那个炉灯弹一下都这么多血了。可以，这波掉。来，让你们感受一下烈焰风暴的威力。我来了，跟上。好，跟上，奔跑。
我只要给到技能就会被我缓速，给不到，给到了，是 boss， 这个是 boss， 21层，我的队友好像搞不定，捞了一，我靠，加没了，是啊。感谢学习网络的大魂大火箭，谢谢。哇，这天使的伤害太高了，这里有个定住了，没事，他跑不了，他被我缓速了，我冰杖在这里，我根本不用交闪，25层书完美，22层黑暗收割，团战只要我不死就行了，包赢，包赢。准备大龙，准备大龙。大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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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搞一下搞一下，三魂提住点七魂个大标，哎别啊啊家哎呀啊，违禁宝箱，不会吧，宝箱没有违，还有违禁的，违禁的 ID 啊，那我这个火箭算不算，火箭不会取消吧，哈哈啊 boss 一套直接 boss， 伤害太恐怖了，大龙直接打，给大招，游戏结束，把它定住，很好，火龙收掉，大龙收掉，推推推推推推推，拆拆拆拆拆，哎，这个叫什么？哎呦，二段击飞，我靠！天使大招太烦了。嗯，皇子盖队友把我炸壶盖进去了，他不是要盖我的。火箭没了，不会吧，你火箭不算，我是不算给我的，这过分了呀。嗯，我第一波没必要交闪知道吧，所以我没交，但是他第二波我准备交闪的时候他把我击飞了，正好他那个旗帜在那个地方，他也算是小炸壶吧，这波死的有点那个，有点冤。来来来来来，大龙搞起来！这个没东西踢，我靠，咋办？感谢彼得十三世的飞机，谢谢！快快快快上上上！大龙照一下。没了，但这波团战应该能把他们灭了，弹死你们，最强 AOE 没有之一，站一起给我爆，别动，好，都得死，都得死，哎，没爆到，全部散开了，全部散开，拆拆拆拆拆！赶快拆一路高地，团战根本不虚，拖我们家了，拖我们家了，拖家了，拖家了，拖家了，完了！别让他过来，别让他过来，别让他过来！完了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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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得及来得及来得及，把他顶住，顶住他，哎呦，
脑袋馒头淌口水哎，水晶重生了，哇，这水晶提前重生个三秒钟，他就推不了了呀，哇，这个好气啊。